7月21日凌晨呢，俄罗斯军队又对乌克兰后方进行了大规模的空袭。那这次空袭啊，主要针对基辅以及其他的一些城市，又是出动了大量的自杀无人机。那么现在呢，俄罗斯对于这种自杀无人机啊，生产能力到底有多少呢？无独有偶，美国也开始搞类似的这个自杀无人机了，而且搞出来这东西怎么那么眼熟呢？我们详细来了解一下。好，大家好，我是晨曦，为您解读的动荡变革期的世界。这次呢，乌克兰军队啊宣布，俄军共动用了450个导弹以及重型的自杀无人机和一些诱饵无人机。那么这次打击呢，其中啊乌军说有24发的导弹，但是俄罗斯方面说其实是36发导弹。当然，像 KH-101啊，包括口径啊这些巡航导弹以及高超音速导弹匕首等等啊都使用了。那除此以外啊，主要还是自杀无人机唱主角啊，200架重型的天竺葵系列的。另外剩下的啊还有这个200多，就是所谓的这个诱饵无人机啊和侦察无人机，就是比较轻型的，而且呢它作战能力啊效果没有那么强的。那各种自杀无人机的导弹路径啊，大家可以看这张图，非常的夸张啊，各种这个线条啊乱麻一样缠在了一起。但是大家主要呢还是能够看出来，这边比较平直的线呢就是匕首型的高超音速导弹，主要打在了乌克兰的西部方向，尤其呢包括伊万诺弗兰科夫斯克和罗夫诺呀、吉尔诺波尔这些州。另外呢，还有一些这个红色的线啊，其实是的各种远程巡航导弹，打击的呢包括基辅和西部。黄色的呢就主要的自杀无人机的航路。那这些航路呢覆盖很多个方向，基辅是一个主要的目标，西部呢也有，东部呢像哈尔科夫啊也是一个主要的目标。那俄军呢打击了基辅的达尔尼茨基车辆厂、阿尔乔姆航空工厂、朱利亚尼这个机场以及呢其他多个州的各种乌军所剩不多的工厂和一些修理设施。这些修理设施非常重要，因为要维修乌克兰军队大量的重型装备。因为前线战事非常的紧张，乌军需要把这个前线大量损坏的车辆马上拉回来修理，再重新送回前线。另外呢，乌军也是高度依赖各种的无人机啊，它无人机必须得有生产和维护设施。当然了，说起无人机的制造产量，尤其是这种重型的自杀无人机能够飞几百上千公里的天竺葵系列的嘛，这个俄罗斯方面呢，它产量现在已经提起来了。那么一年呢有将近4万架，就是每天100多架，它这产量非常高，比整个北约加在一起啊，这么多个国家一起都不如俄罗斯。所以呢，俄军呢现在使用自杀无人机啊也是非常娴熟的，因为每3天4天必须打这么一次大规模的，它也打得起嘛。毕竟呢，一天100多架的产量啊，你就可以保证呢几天以内打一次大的400、500这么多总架次的这无人机的突击。而且呢，俄罗斯国防部公布了大量的素材，包括视频照片等等，把所有的工序都给公布出来了。不仅是最后大量这个无人机造好以后码在那儿还包括呢无人机机体机翼的生产，它里面使用的电路板芯片的这个生产工序和传感器光电头等等，导航系统等等，这些都有系统性的公布。它实际上呢是高度自信了才会公布这么多的素材。那反观乌克兰方面呢，其实它主要还生产这种小型的无人机，而且呢它高度依赖进口的各种的零配件。当然了，现在乌克兰的人力包括物力等等方面呢也很难支撑大规模的完全靠自己生产，这个也不太现实。毕竟呢，乌克兰要掏出一个几万平米的一个大型的建筑这么大一块土地都非常的困难，你一不小心呢就被俄军侦察到了。你像呢俄罗斯这么几万平米的一个厂房，在乌克兰现在来说不具有可操作性。那其实美国也是高度重视这一块俄乌冲突里面的这种经验。大型的自杀无人机呢，你像他的国防部长皮特海格塞斯亲自去视察了美国的一些非常重要的无人机生产商。那美国呢直接可以说复刻仿制了俄罗斯的天竺葵系列的自杀无人机俄罗斯还仿制的是伊朗的沙希德系列，沙希德131和136，结果呢变成了美国仿俄罗斯，俄罗斯仿伊朗，就是美国直接仿伊朗，这个是非常具有讽刺意味的。那因为呢美国搞出来这个型号就叫卢卡斯，这个卢卡斯呢是低成本攻击无人作战系统的，它的英文各个单词的首字母拼在一起
己叫卢卡斯，那完全一样，飞翼布局啊，小型的螺旋桨驱动，2冲程汽油发动机，民用级的航空器材啊、飞控啊和导航系统等等，其实就跟那个俄罗斯的完全一样啊。但是呢，美国这个造出来啊，可是要高达4万美元的，比俄罗斯那个东西啊现在大量制造的要贵1倍多。所以呢，你看美国啊现在主要啊它是工业出了很严重的问题，它的产能啊，包括质量品控等等啊，如果要把这个价格压下去的话，就一定会出问题。这方面竟然项目管理能力还不如俄罗斯，这是非常重大的一个缺陷了，就暴露出来这个问题。但是呢，他也必须得这么干，毕竟谁拥有了这种大型的自杀无人机，谁才拥有打未来和现在大规模的精确制导军事对抗的入场券。你没这个东西，你连入场券都没有。所以呢，俄罗斯啊天天的轰炸，而现在呢，终于美国也开始仿制了，所以全世界的军事对抗又会进入下一个纪元，我们也将拭目以待。